后现在这台车呢已经清洗完了，昨天晚上到的，连那个覆膜都没撕，现在已经撕完了，然后现在膜呢已经刻了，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施工啊，走起。经过了两天的施工呢，我们现在这台新款的911，这台黄色的啊，然后已经施工完了。那贴的是我们最顶级的车衣啊，但是呢，贴的好不好跟车衣什么品牌关系并不大，而是看我们实际贴上去一个效果啊。那我们呢是用专车专用的数据来施工的，那不管是怎么施工，到最后我们是效果说话，对不对？就贴的怎么样才是最重要的。缝包边，然后这个地方的我们全部是包进去的。包括这个车顶部位，车顶的脚，这脚呢是最能看得到，还有这些包脚的地方，包括我们的标呢是没有拆的。那看一下这个标，那还有一个就是边缝的位置，边缝位置呢一般车的那个叶子板跟杠的一个交接处啊，这个边缝因为我们是没有拆这个杠嘛，所以说这里的包边怎么样很关键啊，这个可以看得到了，这里我们都会加边加了给它包进去，就贴完之后呢是你完全看不出来是贴了膜的啊，包括灯这个边缘，我们机器呢直接踩了呢，这里还能看到一点点整个圆圆下来的。那这台车呢一会儿我们安排拖车直接拖到 4S 店装那个运动排气啊，然后装完上完牌之后呢过来继续贴我们的窗膜，因为窗膜呢没上牌之前是没法贴的，因为拍照的时候呢带颜色的话是上不了牌的。那很多人问我漆面膜是上牌之前贴还是上牌之后贴，我个人建议呢，你如果是打算贴的话那就上牌之前就贴了，因为它是透明的不影响上牌啊。因为我见过太多说要贴但是等上完牌之后再来贴的那些客户呢，很多时候被那个小石子打了的情况非常多啊，所以说呢贴车衣呢尽量是上牌之前就给它安排贴了啊。